玉里镇两座红色拱桥是很显眼的目标，搭配绿油油稻田还有蔓延的中央山脉，相当的美丽，是游客必踩景点之一。这一次脚踏实地来甲蜜的活动记者会四号举行，特别邀请到贵宾及在地学龄朋友一起手拉手弯腰学习友善大地的智慧。玉里镇两座红色拱桥是玉里镇最明显的目标，搭配绿油油的稻田以及延绵不绝的山脉，云瀑相衬，常常是游客必踩的景点之一。这次脚踏实地来甲蜜活动记者会在6月4号来举行，当天邀请贵宾以及在地的学龄朋友一同手拉手弯腰学习友善大地的智慧。很多小农特别要求公所一定把要把玉里米这个产品认证呢找回来，让小农的行销便于行销。为什么呢？很多外地人打电话问我说：“你们玉里米产品那么多，好、要买哪一种的比较好？”我简单的回答就是：外地对于玉里米不认识的，你只要认同，就是认那个玉里镇公所的认证。好、这个品牌认证呢，你就可以放心的使用购买。好、我们也不只要你们有这个认经过镇公所产品认证的品牌农产品呢，我相信都绝不会假。玉镇公所表示，吸引大家来体验三个礼拜后的重头戏，从割稻、拾穗、稻草、铜碗 DIY 体验到稻田餐桌一系列活动，一起来体验拿镰刀割稻的乐趣，共同完成大地画作。现在我们看到这个稻子已经快要熟成了。好，那今天的活动算是整个黑熊脚印的一个开端。在这个月六月二十五号的时候，我们一个比较大型的，除了这个熊掌两个熊掌之外，隔壁的田区有另外一个图案，割除之后，有一个比较大型的活动，在田里面也是有稻田餐桌，有一些唱歌表演。这次活动结合了各个相关单位等等，全力配合推广行销，各团队努力的完美结果呈现，刻画出台湾黑熊大脚印从卓溪来到玉里，进入台湾的先进土地，展现各大族群的文化共处在这片美丽的宝岛上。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